俗话说得好，骑自行车去酒吧，该省的省，该花的花。装修房子也是如此，要学会如何把钱花在刀刃上。尤其是买材料，千万别死心眼，啥东西都挑贵的买，白白当了冤大头。也不能一味的去追求性价比，啥东西都挑便宜的买，导致装修品质大打折扣。这一期小东就给大家好好梳理一下，告诉你装修哪些地方可以省，哪些地方不能省，这样才能保证既节约成本，又能把家装好。装修6个可以省钱的地方。瓷砖可以省。市面上100-200一片的瓷砖都是给有钱人家准备的，普通家庭装修根本没必要。瓷砖这东西没啥技术壁垒，也不涉及到环保，所以千万别买太贵的。选产地广东的，选花色，挑纹理就好了，只要硬度和平整度达标，找个手艺好的铺贴师傅，几十年都用不坏的。乳胶漆可以省。买乳胶漆你记住，只要不是假货、翻桶漆，质量就没问题。咱就买个品牌的基础款，市面上500-600块一大桶的就已经很优秀了，基本上都具备防霉、抗碱、耐刷洗能力。那些打着净味、竹炭、除醛的5合1、8合1，其实就是换个包装、改个名字卖高价，对涂刷效果没啥影响。集成吊顶可以省。厨房和卫生间的集成吊顶根本没必要多花钱，它的主要作用就是给顶面管线遮丑用的。咱就买个300×300规格的铝扣板最实用，价格在100多一个平方就能买到，厚度选0.6以上的，挑个哑光面的，档次更高，也容易打理。这东西入住后也不会去踩，也不会去碰，根本用不坏。所谓的蜂窝大板虽说颜值高，但价格也不便宜，入住后你也不会抬头看，根本没必要。灯具可以省。都说灯具是个暴利行业，还真不是危言耸听，尤其是线下实体店，溢价高的更是离谱。随便一盏带点造型的水晶灯，动辄就敢卖你2-3千。所以买灯具千万别去当冤大头，咱就选择网购，认准广东中山产地，质量靠谱，价格还便宜。另外，选灯具切记要以实用性为主，尽量避开那些造型夸张、积灰不易打理的网红吊灯或是水晶灯。窗帘可以省。窗帘说穿了不过就是一块遮光布，重要的是选布料，而不是看品牌。说句扎心的真相，你花很贵的钱买到手所谓的品牌窗帘，就是在交智商税。因为窗帘商家自己也不生产布料，都是批发布料回来，再贴上自己的商标卖给你而已。所以买窗帘品不品牌真的无所谓，想省钱就直接网购，认准产地绍兴河桥，挑对布料和颜色就可以了。客厅选棉麻，透气性好；卧室选涤纶，遮光性好；颜色选纯色，更百搭。卧室床可以省。很多人买卧室家具都搞反了，把钱用错了地方，舍得花上万块钱买个床，却不舍得花几千块钱买个床垫。要我说，卧室床花的钱再贵再高档，它也不过是个床架而已，好看大于实用。所以千万别去花那冤枉钱，选个2-3千块的实木床足够用了。省下的钱升级个质量好的床垫，毕竟躺着舒服比你看着舒服更重要吧。装修6个不能省钱的地方。木地板不能省。相信我，如果想对自己和家人健康负责，买地板就一定不能省钱。抛开质量不说，关键这东西涉及到环保问题。咱们都知道，木地板含有胶水，有胶必有醛，一旦甲醛超标，后果很严重。特别是铺了地暖的家庭，冬天暖气一开，甲醛会成倍释放，所以千万得重视起来。建议打算装修木地板的，尽量选择大品牌的实木多层或者纯实木地板，环保等级务必要买10级以上的。腻子粉不能省。很多人对墙面腻子粉不太重视，觉得它不过是墙面找平的基础材料，不会影响装修效果。但事实上，它不仅对墙面的防潮、抗裂起到决定性作用，而且内行人都知道，腻子粉选不好，甲醛吸到饱。所以腻子粉对后期入住影响真的是非常大，千万不能马虎。腻子粉建议你首选品牌耐水腻子，比杂牌腻子粉没差几个钱，关键是上墙施工不用加胶水，更环保。马桶不能省。如果你家老房子的马桶经常出现下水堵塞、反胃甚至漏水的情况，再买马桶你一定不会省钱。马桶作为卫生间使用频率最高的洁具，一旦出了问题，不仅会影响生活，关键还会堵心，影响心情。所以听我句劝，在你预算范围内买最好的。好的马桶桶釉面厚且光滑，不会发黄、挂污渍，也杜绝了经常冲不干净的烦恼。开关插座不能省。凡是家装涉及到的隐蔽工程以及用电安全的材料都不能省钱，尤其是开关插座，每个家庭的用量不小，少说也得50-60组，它的重要性自然不必多说。
在这个项目上省小钱，就是给你未来的家埋下安全隐患。所以建议选开关插座一定要认准大品牌，选择正规渠道，确保家中的用电安全。5. 断桥门窗不能省。房子装修，家里的物品和家具多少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居住环境是否舒适，而门窗恰恰是决定舒适性的关键。特别是封阳台、换窗户用到的断桥铝门窗，家里的保温性、隔热性以及隔音降噪性都取决于它的质量。所以，想要入住后的生活质量提高，断桥门窗一定要舍得花钱。有条件的建议直接选系统门窗，预算一般的家庭建议选择700元以上的普通断桥窗。6. 找装修公司不能省。装修行业坑多水深，鱼龙混杂。如果你打算找装饰公司装修，千万不能省钱。特别是一些不知名的小公司或是不专业的游击队，别看装修价格便宜你就动心了。要知道，装修行业只有保障合理利润的前提下，才能确保后期的施工质量。没有利润的情况下，还同意给你家施工的，那只能偷换材料，以次充好，来确保自己的利益不受损失。所以，打算找装修公司的，一定要认准知名大品牌。当然，不想踩坑又想省钱的，也可以考虑自装。房子装修是一个复杂且漫长的过程，期间还会面临各种选择题。毕竟每一项装修决定都会关乎到日后的居住体验。但是实话实说，有些产品和装修设计，装与不装，好像都会带来一系列的问题，让人纠结不已。比如本期分享的这5个装修决定，装了的和没装的人都很后悔。那到底要不要装？或许看完网友们的真实反馈，对你会有所帮助。1. 打通阳台。不可否认，打通阳台后会让客厅变得宽敞又明亮，同时还能收获最大程度的通风和采光。近些年确实受很多家庭的青睐。没打通阳台的后悔，网友艾特仗剑走天涯，当初觉得客厅地方够用，拆除推拉门也嫌麻烦，就没打通。等入住后就后悔了，东西越来越多，这个推拉门确实碍眼，客厅显小拥挤不说，光线也很差。打通阳台的也后悔，网友艾特都有啊。看到邻居家装修，打通阳台后，客厅是真的显大，而且空间也通透，毫不犹豫选择跟风。等住进去，真正体验过才知道它的坏处。夏天热就不说了，冬天的阳台是真的冷。小东建议打通阳台，客厅宽敞，视野通透是它的优势，但少了推拉门的阻隔，冬天冷，夏天热也是它的弊端。所以还是建议要根据自己家的实际需求做决定，不要盲目效仿跟风。2. 柔光砖。柔光瓷砖和亮光砖相比，亮度低，不存在光污染，与哑光砖相比，表面光滑，更好打理。因此这些年在家装行业非常盛行。没装的人后悔，网友艾特爱吃橘子，当初一心想要铺柔光砖，结果被家人劝退，说柔光砖不好打理，最后无奈选了亮光砖，真的好后悔。没有质感，冷冰冰的，稍有不慎就变成出租屋。原本家里装修的挺好看的，全毁在瓷砖上了。装了的人也后悔，网友艾特一颗小米粒，装修选了柔光砖，多少有些后悔了。质感突出，颜值出众是真的，但超级显脏，不耐脏也是真的。怎么形容呢？但凡有点灰尘和毛发都尽收眼底。还有一步一个脚印，好真实，好贴切。入住1个月以来，基本2天一打扫，已经从最初的热爱到极度崩溃了。小东建议素色柔光砖，高级耐看且不反光，特别适合奶油风或无主灯装修。虽说有些不耐脏，但好打理。说不好打理的，大概率是选了便宜的柔抛砖。切记，柔光砖想要不踩坑，要选纹理少的肌肤釉或天鹅绒釉面的。3. 智能马桶。什么自动翻盖、自动冲洗、座圈加热，随便一项功能和体验都吊打普通马桶，也被年轻人称为提升幸福感的家电之一。没装的人后悔，网友艾特冷眼旁观的二当家，当初装修也没考虑要装智能马桶，所以也没给马桶预留电源。但上次偶尔间去同学家用过智能马桶，瞬间感觉普通马桶不香了。不用你用手翻马桶盖，不用你按冲水键，在上面坐圈还暖暖的，超级舒服。装了的人后悔，网友艾特生活碎碎念，我家花7000大洋买的智能马桶，感觉就像个傻子马桶，这钱花的真冤。你能忍受，只要有人经过，它就翻盖，坐在上面，你稍微动一下，它就冲水，天天就听它，看它在那表演。还有一次喝醉了，在智能马桶上吐，他就一边冲水一边用马桶盖拍我的头。小东建议智能马桶到底好不好用？答案是肯定的。有些人担心太智能，体验感不好的，建议选半智能的，除了是感应翻盖、手动冲水，其他功能几乎一样，而且价格也便宜，2-3千元就能入手。4. 吊轨推拉门。厨房的新式吊轨门不仅是高颜值，而且地面无轨道，自然不存在卫生死角。
也不用担心走路绊脚的问题，所以近几年也风靡一时。没装的人后悔，网友艾特都小妈在装修，当初没装吊轨是感觉吊轨的门不太稳定，家里有小孩不安全，就选择了地轨，但没入住呢，这个轨道就被各种不明东西刮得掉漆到惨不忍睹了。另外拖地也不好拖，必须拿抹布一个轨道一个轨道的擦，真的后悔死了。装了的人也后悔，网友艾特六味地黄丸吊轨门用了2年，后悔了。讲真，它并没有想象中实用，密封性一般，炒菜时油烟外漏，隔音也不好，稳定性也不如地轨门，推拉次数多了就会出现晃动的情况。还有不耐用也是真的，推拉不顺畅，卡顿出了问题，有些配件还只能换新，不能维修。小东建议，其实地轨和吊轨都有各自的优缺点，吊轨门颜值高，卫生好打理，地轨门稳固性高，更实用。到底选哪种就看怎么取舍了。个人建议选极简地轨，既兼顾美观、好打扫又安全稳固。5. 卫生间壁龛，卫生间做砌墙壁龛可以增加空间利用率，而且拿取洗漱用品也方便省事，视觉上也起到一定的装饰效果。没做壁龛的人后悔，网友艾特大幅的价，我家卫生间本就不大，考虑到做壁龛还得砌墙，担心压缩面积，就放弃了。也觉得加装置物架不美观，就让瓦工单独砌了3个隔板，结果是又丑又不好用。做了壁龛的人也后悔。网友艾特装修中的中年妇女，我一直以为壁龛就是在墙上掏个洞，没成想还要增加一堵墙。本来卫生间宽度就小，这下洗个澡想转个身都费劲，后悔也晚了。还有，除了好看这一个优点，其他都没啥卵用，积水积灰难清理，还浪费材料多花钱。小东建议，卫生间做壁龛其实优点还是比较多的，合理利用卫生间死角，增加储物空间，洗浴用品拿取方便，不占地方。但壁龛一般都是包下水管顺便做的，不建议单独砌墙做，尤其是面积小的卫生间，还不如装置物架实用，性价比高。在小东看来，装修没有十全十美的，不管是哪个装修决定，都会有各自的优缺点。面对不同的情况，大家根据自身的实际需求做取舍，适合自己的才是最好的。网友艾特66的装修中，花了20-30万装出来的房子，一股廉价感，好心空。我相信和上面这位业主家有类似情况的并不少见。明明花了很多心思和心血，但最终的效果却不堪入目，甚至有一种廉价风。这一期小东给大家分享7个容易导致出现廉价感的装修设计，如果你家也在用，听劝赶紧换掉，否则的话钱没少花，还可能装出很土很 low 的效果。1. 深灰色瓷砖，听劝，只要你家不是大别墅或豪宅，一定要避开深灰色地砖，千万别相信什么灰色高级，深色显档次。事实上，铺到你家里是压抑又显暗，尤其是再搭配大白墙装修，瞬间给人一种出租屋风格，满满的廉价感。网友艾特请不要熬夜女士，人生中的第1套房子就踩坑了，选了深灰色瓷砖，几十万花出去了，跟高级一点不沾边，这个家我已经不想要了。网友艾特你好，童年孩子他爸一味追求深色，说有高级感，今天去工地一看，这糟糕透顶的颜色真让我尴尬，就想问这么乌漆麻黑的效果怎么来的高级感？小东建议记住，非灰色系不选的话就选浅灰或中灰，采光不好的就选暖色系，后期软装搭配好了，一样能装出高级感。2. 黑色过门石，不管你家的瓷砖有多贵，花色有多高级，只要和黑漆漆的门槛石一搭配，那种突兀感立马就上来。这都2024年了，还在用10年前的装修方式，能不土吗？铺上过门石，不仅会让空间割裂，还会影响地面的整体性，那种大气通透的感觉也消失不见了。网友艾特曾小姐的家，当初我说不要铺过门石，老公非不听，现在怎么办？这个门槛石我只能用4个字形容，就是巨丑无比。网友艾特教皮卡丘，装修前计划不要门槛石的，但中期熬不过设计师，还是听了他的。现在这样黑黑的一条真的是太丑了，越看越别扭。小东建议地面瓷砖通铺，颜色统一，还显高级大气。如果客厅铺瓷砖，卧室铺地板，衔接处建议用金属压条过渡。3. 双拼色窗帘，别总想着通过拼色、撞色来彰显自家装修的与众不同和个性，这种东西搭配不好就是丑，不接受反驳。特别是近些年流行的拼色窗帘，2种不同颜色搭在一块，看上去不但不会显惊艳，还会给人一种很扎眼的感觉。此外，拼色窗帘也很难与地面、墙面、家具做到和谐统一，这种不协调感最终导致非常容易显丑、显土。网友艾特童安安买窗帘的时候，让销售一顿忽悠，说什么流行拼色窗帘纯色太单调，刚挂上时感觉还好，现在越看越丑。
网友艾特遥遥不相识，家人们窗帘颜色没选对，还影响整体装修效果了。卧室选的拼色窗帘，翻车了，跟我家的装修风格完全不搭。小东建议，切记家装颜色越少越高级，同一个空间不要超过3个颜色。纯色窗帘虽然不会太惊艳，但100%不会出错。4. 闪亮的美缝。瓷砖美缝的作用就是用来弱化砖与砖之间的缝隙，来提高整体美观性，同时还能兼顾防水防污。但有些人真不知道是什么脑回路，偏偏去选择那些亮眼的颜色，什么闪亮的金、贵族的银，硬生生把缺点给放大了。做完的效果那叫一个扎眼，显得非常廉价。网友艾特浩浩妈妈，富贵迷人眼，一点不加，在我家装修上体现的淋漓尽致。婆婆坚持给我选了金色的美缝，真的是土不土，洋不洋，瞬间觉得翻车了。网友艾特咕噜咕噜说什么贵族与高级，这个亮亮的效果真的愁哭我了，好心疼我精心挑选的瓷砖，搭在一起太土了。小东建议美缝存在感越低，越显通透美观，这一点毋庸置疑。所以想要效果好，自然要选瓷砖相近的颜色，才能做出浑然一体的感觉。5. 笨重大茶几。但凡在客厅中间摆放个笨重的大茶几，那就是装修中最大的败笔。茶几越大越显乱，什么书本、杂志、遥控器、各种钥匙、水杯、纸巾盒堆放在上面，不管你家客厅装得多漂亮，也和高级不沾边。而且大茶几还会让空间感变得既拥挤又压抑。网友艾特许曼曼找到我家奇怪的原因了，沙发、瓷砖、墙面都没问题，翻车的应该就是这个丑茶几了吧，又占地方又显土，太俗气了。小东建议，客厅茶几的功能很单一，实在有需求，选个小巧的圆机或者沙发小边机都能代替。记住，装修未必需要多豪华，但干净整洁是基础，这样才不会显乱显廉价。6. 卫生间蹲便。当然不是说卫生间装个马桶就有多高级，但相比之下，如果把马桶换成蹲便，确实一眼望过去就是很显廉价。究其原因，是因为家里的马桶会时刻保持干净，但蹲便就未必能做到。陶瓷蹲坑周边不是脚印就是水渍，脏兮兮的样子给人一种公共厕所的感觉，自然就显得廉价。网友艾特猪猪的小卧都说蹲坑好搞卫生，但也确实丑，一点空间层次感没有，有点后悔了。小东建议，蹲坑存在即合理，不否定它有一定的优势，但蹲便确实不美观、不高级、没档次。基本上卫生间只要装了蹲坑就毁了一半，不想装的像公厕就换成马桶。明装晾衣架。大部分家庭装修都会把晾衣架装在阳台，毕竟这个地方通风好，阳台充足。但实话实说，不管你家客厅装修的有多高级、多漂亮，如果放眼望过去，尽收眼底的全是阳台上凌乱的衣裤，那效果立马打折扣。网友爱的新家，听我一句劝，阳台与客厅打通的，一定不要把晾衣架装在中间，一眼望过去巨丑。再漂亮的家，别毁了。网友爱的长耳兔女士，这个在阳台晾衣服，真的是太煞风景了。什么极简风、奶油风，只要衣服一晒，立马变成出租风。小东建议，不想花几十万的装修毁在阳台晾衣这个细节上，不妨打破传统，改为其他晾晒方式，比如直接装烘干机，从此告别晾晒衣服，或者把晾衣架装在阳台侧方，避开视线区。当然，如果阳台区域够大，可以一分为二，做独立的晾衣空间。很多人听过雪糕刺客，但没听过家电刺客吧？近期看到网上有很多新房业主吐槽说，装修好不容易避过了硬装的坑，等满心欢喜选购家具家电时，没想到却被家电安装给背刺了。不统计不知道，几乎是100%的装修人都被坑过家电安装费。这一期小东结合网友们的反馈，来给大家盘点5种最坑人的家电安装费，建议大家能提前准备的就自己准备，省下的都是真金白银。1. 电视机。现在买电视，不管是线上买还是线下实体店买，只要是品牌的都会打出免费安装的服务口号，很多业主因此麻痹大意，直接付了全款。结果等到安装时才发现，安装是免费的，但上墙的电视挂架需要额外购买。安装师傅还会跟你说，电视配套的普通挂架使用不方便，后期出了问题还不好检修，让你买他推荐的可活动可伸缩的，价格收费400-500。很多普通家庭买个75寸电视才花3000块，结果安装个电视挂架还要额外花了几百块，直呼伤不起。网友艾特 XR 的日常，我家就是买个75寸电视上墙安装需要2个支架，我自己买的支架，安装师傅说装了会倾斜，让我买他们带的，一个支架500块，2个支架就是1000块，这太坑了吧。网友艾特萤火虫安装电视的坑我踩了，材料费、人工费、
还有安装机顶盒的线，总共花费260加100加120。师傅告诉我，不安线以后安装机顶盒的时候，就得把电视搬下来。好家伙，安个电视花了500大洋。2. 洗衣机，虽然买洗衣机安装是免费的，但用到的配件同样也是收费的。就拿常见的洗衣机洗烘套装来说，很多家庭为了提高空间利用率，基本都会选择叠放安装。结果等到安装时才发现，中间的隔板支架要收费，接连排水的水龙头要收费，水管加长要收费，一套下来少说几大百。最坑人的还有洗衣机下方的托架，说了为了方便清理卫生，一个支架敢收你300块，还说是官方统一价格。网友艾特福娃，装修真的到处都是坑。我家买的洗烘套装总共花了8000块，结果师傅安装完才知道还要额外支付920块，其中包括底部活动支架350，中间隔板360，水龙头180，水管30，妥妥的安装刺客啊！小东建议安装洗烘套装需要额外收费的配件有活动支架、隔板支架、水龙头、水管，建议自己提前准备，可以节省1/3的费用。3. 油烟机，油烟机也有额外收费项目吗？当然有，一般情况下安装油烟机是免费的，但大部分安装师傅在安装油烟机时都会让你升级不锈钢排烟管，通常会告诉你说自带的铝箔烟管不好，用不住，换成不锈钢烟管更耐用，时间长了也不担心跑油烟。一个不锈钢烟管价格要400-500块，你说你换不换？如果你嫌贵，还会说原配的管子可以回收，抵100块，这神操作也是绝了。还有，如果你没安装烟道止逆阀，一个杂牌的敢卖你120块，网上买一样的才30-40块。小东建议，其实原配烟管没必要换，如果真担心质量不行，想换不锈钢烟管，也可以自己提前买。烟道止逆阀也建议提前网购，在瓦工施工时顺手就安装上了。4. 空调，被空调安装费背刺过人应该不在少数吧？如果你家是高楼层安装，收高空作业费，这个确实合理，没啥可争议的。但杂七杂八的辅料收费，其中有不少是比较坑的，什么空调支架、接水盘、漏电保护器、外机减震垫等等，还有墙面打孔、拆卸纱窗、铜管加长，这些费用你要是不了解清楚，换句不好听的，加一起的费用很可能会被扒一层皮。网友艾特朵朵的妈妈，救命啊！空调安装费咋会这么高？家里新装了3台空调，安装费都花了1700多，都够买一台新空调了。花费如下：高空费用300，安装架子450，小管子91米，用了6.5米，大管子1101米，用了1.7米，还有接水盘300块，想想都肉疼。小东建议，空调上门安装前，建议先让师傅粗报一下价，仔细问好每一项收费项目。有些辅材可以提前买好，可减少安装费用，比如说铜管、外机支架等，网上自己买会便宜很多。5. 燃气热水器，如果说安装隐形收费，燃气热水器排第2，那没人敢说第1，妥妥收费刺客天花板。之前在网上看到有众多网友吐槽，不安装一回燃气热水器，你根本不知道竟然会有这么多配件收费项目。安装燃气热水器收费配件如下：冷热球阀、波纹管、气嘴、装饰盖、烟管弯头、排烟管，还有打孔也是收费的，杂七杂八的加一块，没个700-800块，根本挡不住。网友艾特无风格自装，我买的某大牌热水器里面什么配件都没有。虽然前期也做了点功课，但担心买错白花钱，就选择安装师傅自带的了。结果装完告诉我要收费650块，大写的震惊。网友艾特小火车，家人们一定要警惕热水器安装刺客啊！我家安装花了880块，打孔2个270元，多加烟管480元，角阀60元，软管70元。装完才发现这些钱都是可以省的。小东建议，燃气热水器的配件安装前都可以自己提前买好，价格要比安装师傅带的便宜很多，至少能省下1半的费用。很多人第一次装修都有想把房子装修的比别人家更好看、更高级的攀比心，但因为缺乏经验，往往会选择盲目跟风，看到什么流行就装什么。然而等到真正入住后才发现，所谓的网红装修设计根本不实用，甚至说还很鸡肋。本期小东结合网友们的真实反馈，给大家总结了4个曾经被吹上天，如今却沦为笑柄的装修设计，劝你别再跟风了。1. 通铺哑光砖，全屋通铺哑光砖确实很美，不仅没有光污染，而且整体效果超像自流平。尤其是看到网上一些装修博主晒的美图，很少有人不心动了。然而很多跟风效仿的业主还没等入住呢，就纷纷后悔了。
虽说哑光砖确实显高级，但它有一个致命缺陷，就是太难清洁了。有网友艾特婷婷家的果兜，吐槽说家里跟风铺的哑光砖，肉眼可见的脏，拖也拖不干净，擦也擦不掉，真让人崩溃。网友艾特豌豆小王子，家里装修完在做开荒保洁时就已经绝望了。过人必留印，稍微脏点就狒狒，谁会理解蹲在地上擦3-4个小时瓷砖的那种崩溃感？正因为自身难清洁的弊端，才导致没火多久的哑光砖最终被柔光砖取代，沦为装修行业的笑柄。2. 岩板电视墙。以简洁大气、高级感十足所著称的岩板电视墙，也是无数装修小白竞相效仿的对象。尤其是在前几年，只要打开各大平台 APP， 在上面看到的网红装修，10家有8家都是岩板加木格栅的背景墙设计，搞得跟售楼处的样板间似的。先不说好看与否，关键是这种毫无功能性的堆砌设计，实用性太差，花钱多不说，还非常容易过时。网友艾特有点小任性，家人们谁懂啊？刚装修好的新房，花了8000多打造的岩板电视背景墙，竟然被邻居嘲笑说是5年前的装修，太老气了。网友艾特薇薇安，装修人生的第一套房，突然觉得越装越土气，特别是这个岩板电视墙，真是越看越觉得过时。明明看到别人家装的很高级，然而现实装到我家就是妥妥的不洋气。其实装修是越跟风越容易过时。简简单单的大白墙，软装以上，同样能装出满满的高级感，还绝对没有做岩板费钱。3. 隐形晾衣架。很多装修业主抱怨阳台挂个晾衣架太影响装修颜值，有需求就有市场，部分做晾衣架的厂商嗅到了商机，因此生产出了隐形晾衣架，一度销售火爆。所谓的隐形晾衣架，就是把传统晾衣架内嵌到吊顶里，达到眼不见为净的效果。但实际上，这个隐形晾衣架就是个伪需求，纯粹是个智商税。设想一下，哪个正经过日子的家庭，不是衣服天天洗、天天晾晒的？那晾衣架隐形不隐形，意义何在呢？而且这东西还存在故障率高、后期不好检修的弊端。网友艾特阿里不是88，家人们，隐形晾衣架的坑我踩了。想安装隐形晾衣架的兄弟姐妹们，切记一定要安装检修口。我家这个晾衣架1次还没用呢，就已经修了5次，换过2台了。网友艾特微醺小美，一个夏天下来，天天都是挂满衣服，从来没升起隐形过。而且它还就一个杆，想晾晒个床垫被罩都困难，真不如普通晾衣架实用。因为槽点太多，这个好看但不实用的隐形晾衣架，最终也跌下神坛，不受业主们的待见了。4. 半墙卫生间。讲真，看到这种半墙卫生间的网红装修，真的挺无语的。然而现实中却还有很多装修小白被误导，盲目跟风效仿的。我承认，网上那些干湿分离半墙卫生间设计，看上去确实简洁利落，但那都是没入住前的样子，只有样板间才适合。等到你真正入住以后，谁家浴室柜台面上不是摆满牙膏、牙刷、洗面奶之类的瓶瓶罐罐？这些花花绿绿的瓶子，再加上5颜6色的毛巾，都摆在外面好看吗？而且半墙卫生间装修成本高，施工难度大，容易翻车，也是它实打实的弊端。网友艾特樱桃的清法是，当初装修砸半墙，是为了让卫生间更敞亮，想象的样子能像那些家装博主家一样好看漂亮。结果恭喜我翻车了，施工到最后环节，设计师才告诉我必须得包门套，谁家砸墙不包门套？真是大无语，愁死我算了。还有镜子智能买平面镜，好看是好看，但是牙刷、洗面奶、化妆品，你让我往哪放啊？网友艾特小花花，重金打造的半墙卫生间，巨后悔。入住后才发现太乱了，我的天啊，真不知道当初是怎么想的。总之，家装还是要以实用性为主，这种无脑设计，劝大家不要效仿了。家庭装修买东西选材料，千万别死心眼，要么全挑贵的买，要么全挑便宜的买，一点主见都没有。小东在家装行业做了10几年，这一期就给大家好好梳理一下，告诉你装修买东西哪些可以省，哪些即使你再没钱也不能将就，教你把钱花在刀刃上，耐心看完一定对你有帮助。咱们该省的省，该花的花，绝对不当冤大头。1. 瓷砖不用买贵的，但木地板一定要选贵的。瓷砖技术已经非常成熟了，又不涉及环保，所以只要不是小工厂的杂牌砖，或者是大品牌引流款的工程砖，质量都没问题。你就放心去陶瓷批发城买，30-41块的，只要硬度和吸水率达标，几十年也踩不坏。但便宜的木地板全是密度板材质，环保很容易超标。特别是家里有地暖的，冬天供暖一开，甲醛成倍释放，这涉及到健康问题，千万不能马虎。
所以想铺木地板的，建议认准大品牌，别想着省钱，首选 ENF 级或 F4 星的。2. 乳胶漆不用买贵的，但腻子粉一定要选贵的。乳胶漆咱们就去买品牌的基础款，500元左右一大桶的3合1就行，只要是优等品都具备防霉、抗碱、耐刷洗能力。其他的像什么竹炭的、净味的、儿童专用抗甲醛的，你听听就算了，都是扯淡。但腻子粉不能选差的，这玩意不仅影响墙面的涂刷效果，还涉及到环保问题。其实像好的成品腻子和便宜的腻子也没差几个钱，所以为了家人健康，没必要省。低端的腻子粉，它施工需要掺胶水，那甲醛埋在墙里10几年也挥发不完。3. 前置过滤器不用买贵的，但角阀一定要选贵的。前置过滤器针对老旧房区或者住高层2次供水的住宅有一定的作用，它就像是一个粗过滤的大筛子，可以过滤掉水质中大颗粒的泥沙。有需要的话，咱们花个500元以内，选个不锈钢阀芯带反冲洗功能的就行了。但便宜的角阀它真用不住啊，才过个3-5年它就氧化漏水。今天把家里的柜子泡了，明天把楼下给淹了，你说你闹不闹心？所以为了省几十块钱的东西，咱犯不上，一定要买大品牌的，用着才放心。4. 净水器不用买贵的，但燃气热水器一定要选贵的。厨下净水器只要是 RO 反渗透膜的，过滤出来的水质都一样，你花大几千买到的，只不过是漂亮点的外观和品牌溢价，还给你配个专用滤芯，后期每年换新成本还得多花1000多，真没必要。咱们通用滤芯的1000多价位的就行，但燃气热水器绝对是1分钱1分货。你买便宜的，大部分都是上置风机，噪音大，工作时它嗡嗡响，贼闹心。还有控温效果也差，水温忽冷忽热的，还有漏水的风险。所以千万别在这省钱，水汽双调控温、下置风机这些基础配置一个不能少。5. 木门不用买贵的，但5金件一定要选贵的。室内木门主要的作用就是装饰，再高端的木门它也不隔音，所以买个1000多块钱的，只要环保级别达标就行，都能用得住。你只要不用脚踹，不用水泡，20-30年它也坏不了。所以咱们挑个款式好看的实木复合门就可以了，但和木门配套的5金和门锁一定要挑质量好的买，不然你用质量太差的，它3天2头给你添堵，不是荷叶松了，嘎吱吱响，就是门锁坏了，把孩子和老人锁屋子里出不来了。你说你着急上火不？有条件的咱就买了磁吸静音锁，300-500块也不贵。6. 卧室床不用买贵的，但床垫一定要选贵的。卧室床说白了就是个床架子，它只要满足结实透气就行。追求档次咱就选个软包床头搭配排骨架的那种，追求性价比咱就买个实木床头和床体的。不管是选哪一种，建议价格都别超过3000块。但床垫就不一样了，睡眠的好坏和舒适度都是它决定的。你选个太便宜的床垫，一方面是不环保，另一方面舒适度也不行，睡一觉起来腰酸背痛，浑身乏力的，第2天工作都不在状态。建议你至少选个3-4千以上的独立带的弹簧床垫。7. 窗帘不用买贵的，但窗帘轨道一定要选贵的。窗帘没必要买贵的，它只要满足装饰和遮光就可以了。说白了，这东西只要选对面料和颜色就行，品不品牌的真的无所谓。建议你就直接网上买，同样的材质和面料比实体店至少省1半，而且商家还会给你邮寄布料小样。但窗帘轨道一定要买质量好的，建议就选铝合金静音滑轨，多花不了几个钱。不然你像质量太差的，它推拉不丝滑，嘎吱嘎吱响，是不是特别影响心情？另外建议选交叉轨道的，窗帘闭合严丝合缝，中间不会透光。8. 电视机不用买贵的，但投影仪一定要选贵的。电视没必要买太贵的，高端电视确实画质好，功能也多，但你1年也看不了几次，买回来也是浪费。而且新品更新迭代的也快，几乎是1年一个价。所以咱就花3000块买个75寸的就可以了，挂在客厅墙上也显着气派。但想装投影仪的，不能选太便宜的，价格低于5000块的，那都是低端产品，最多算是个大型幻灯片，抗光性差，泛白边，白天看你得拉窗帘，晚上看还模糊，啥都不行，买回家当个玩具玩玩还凑合。